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春哥，好久没给大家更新视频了。这2年呢，修一个车，红颜疾死，换了3个轮边了，还是响。现在带大家听一下。跟你说不怪太阳吃。那个噪音要修的，这个噪音要大的。就是这样，一个噪音大，一个噪音小。现在是这个轮边已经换了3个了，现在是把太阳齿给它换了。这一套呢是太阳齿也是新的，齿签也是新的，支架也是新的，轮边也是新的，半轴也是新的。哎，难呐，全部换完了都还在响。有没有谁知道这个是什么毛病？给我们评论区里评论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毛病。我想就觉得还是怪这个太阳手。你看这太阳这一装上，不像我。这提电视一压那个，跟这个，他拿来那个，那也没去。哎，没办法了，钱都换了，轮边是换了3套，齿签换了2个，太阳齿也换了，全部都调过了，还是响，找不到这个毛病，就是咔啦咔啦啦响。然后他们建议说那个轮边装套那个塑料的。那个垫片是塑料的嘛，然后也给它装上了，换了一套轮边，还是一样的，太难了，直接修不好了这个破车。赶紧大家评论区给我评论一下是什么原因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还是那句话，喜欢春哥的记得点赞关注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